is not lonely, then be home in heaven now. Maybe the air gave me the drive, for I know the glow and I or the rain and the wood and me. Why, it's almost like being in love. Now there's a lovely smile on my face for the whole human race. Why, it's almost like being in love. But you wait too long, Barbara, and you.
想念，为了瞬间轻动流的消息，为了模糊的草原，流浪远方，流浪远方，流浪。形式就是 a cappella。 好，刚带来的这首歌呢是非常非常经典的橄榄树。接下来我们要带来我们这个阶段的最后一首歌曲，同样也是非常非常经典的歌曲，叫做我要你的爱。大家有没有听过？哦，很多人都听过。好，那这首歌呢我们就需要大家跟我们一起来唱 a cappella。 所以这部分就请维珍来跟大家一起唱好不好？接下来我会给大家一个音，然后四拍以后就换你，所以要一起唱，注意听一下哦。我二三四，我二三四，我要三四，我要，我要你，我要你，我要你的，我要你，高点哦。我二三四，我那边的朋友大声一点哦。我要三四，我要，我要你。我要你，我要你的，我要你。哎，还不错、哦。好的，非常非常厉害。那我们马上就来一起唱这首《我要你的爱》。我。我要你。
谢谢。